唔是啊，啊无，诶，迄个头楼里有穿同款的衫吼，啊，但是嘛是咱的主办单位吼。谢谢啦，谢谢啦吼，啊，感谢甲阮拍屁婆啊。咱咧讲咧，啊，假手拍倒手，互阮的哥哥以后呢，会通搁兼会秀安尼啦，哦，诶，啊，婆仔声咧拍甲乒乒叫，互你未来拢当赚真侪真侪，咱台湾的新台票，做事业当做了下下叫安尼啦，哦，当然啦，吼，咱咧讲咧，婆仔声咧，甲你收入来，互阮这位哥哥呢，未来当正财正未来，偏财两平白，以后呢，会当大吉大利哦，大发财，有收到无？有，我咧甲阮欣赏，我着足欢喜的吼。啊！伫咱个地方呢，搁咧甲阮掌声鼓励，真正呢，足感谢、足感恩的安尼啦吼。啊，哥哥，你有认真听小姐唱歌无？啊，有介意无？啊，小姐有水无？嘿，啊，恁敢有机会有要甲阮使用无？哎 ，OK 啦，OK。哥哥，你做人哪会遮好安尼啦吼？哎，啊，等你哦。恁敢若有机会吼，爱甲阮福禄啊使用一下安尼啦吼，感谢阮这个哥哥安尼做人真正盖赞，嘿，啊感谢你甲阮娱乐安尼啦吼，互你未来拢当趁钱趁到靠，有咧签的讲得着香港的六合乐，或者是咱台湾的大乐透、小乐透、威力彩、五三九、天天乐啊，啊哥哥，你若签什么，甲着什么好吗？好，重点你有咧签无？有哦，人咧讲有梦上水，你梦上水，看你真是保庇阮的哥哥安尼啦吼，有机会来甲成为亿万富翁好唔好？好，你若成为亿万富翁的时阵，爱记想着阮哦。一定的啦，OK。来，谢谢啦吼，啊，感谢啦，感谢阮这个哥哥吼，伊给咱大咖啡所，咱的好朋友的捧场甲照顾安尼啦吼。今仔日咧，伫咱的会场当中咧，好朋友甲咱拍波安尼，是讲吼，是一种安尼精神上的，嘿，对，收获安尼啦。我觉得我好像，哈哈哈哈哈。上个礼拜无上，你上个礼拜安尼吼，真尔热安尼啦。所以这个时阵有无较下开有无，比较有福利啊。哎，好像是。哎，真的吼。对啊，我下次那个高跟鞋不要穿那么高哎。哎。啊嘛是可以啦，啊但是买来，咱也不带上视觉上的享受啊。你敢知影高跟鞋吼，对吼小姐来讲真正足重要诶。真诶，嘿，你敢知吼有迄个大咖啡的好朋友无？对对对，伊甲我颁奖啦。嘿，啊伊讲吼有一个条件啦。嘿，伊讲吼迄个麻烦一个主持，你高跟鞋甲脱掉安尼，我无可能的代志。系啊。你敢知影迄个高跟鞋吼比钱还佫较重要？你敢知？是一种尊严诶。嘿，对啊，你敢知影伫咱也不带上，人咧讲越高挑越好。好看，你敢知？嘿，啊，我迄个高跟鞋穿的加偌高挑，加偌水的，你讲？嘿呀，我还讲哦，迄个脱掉高跟鞋，迄马上哦回到小迄小人国，你敢知？给这种信心。对啊，我所以哦，我还讲哦，迄个高跟鞋脱掉绝对是句话不可能的代志啊，你啦哦。但是呢，啊，咱的好朋友呢，想到咱大咖啡所，咱的好朋友呢，真的非常的捧场啊，你啦哦。啊，希望呢，以后吼，啊，多多来给阮捧场、甲照顾啊，你啦哦。啊，代表着阮的头家哦，真正赞的。嘿，那人咧讲老白老李和，计是真正真功德吼。啊，一通电话服务到家，吼，然后呢，无论是咱的喜庆晚会，娶新娘嫁查某囝，又嫁又行，是大人做生意，小弟弟小妹妹做满家做多济啦吼。或者是咱目前上盖行婚礼乐团、影视歌星，所有的活动企划吼，来舞台上咧，咱个是应有尽有。啊嘛，咱直接说，咱的好朋友呢，多多来甲阮使用，好，咱的好朋友个未来会当来事业成功无限期，合家平安，个来个大赚钱。咱咧讲咧电话来个卡号通，咱的福禄安尼啊，祝福到咱的好朋友大家以后身体拢会当真健康安尼啦吼。康快上来个讲我行，好，咱的好朋友大家以后拢会当万事兴啦吼。谢谢，感谢，感恩哦。来啊，咱的啊节目呢后壁面也搁有吼。哎，对对对，等下呢，吼，要来一个吼，迄个非常高挑的，哎，真正非常的，身材较好诶，哎，差不多我诶两倍，身宽，身材差不多两倍啊。伊那个公民顶嘛是差不多两倍啦，唔啊两倍啦，唔啊吗？伊个公民顶差不多我诶，我甲算算诶，哇，差不多五倍。我真正有够恐怖的，真的真的，大汉拢比我较粗，大汉拢比我更加大咧。对啊，哎，真的非常的让人嫉妒又羡慕。羡慕啊！好，来继续来。安排车顶水果牛。好，来车顶的水果牛，大家继续听。耶！哎呦呼！嘿！啾啾啾哩啾哩，沙啦啦啦啦啦，坐火车过河坎，心情真轻松。水果一半，当当的芋头。
人，腰酸的木卡汤的哭哭哦，来看这，哎，是啊是啊。小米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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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有看阿母的腳嗎？那不是阿嬤的腳哦，是阿母的腳。好，谢谢。谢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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